你好呀，這裡是 Momo 的投資筆記。今天想和大家聊聊一只特別有意思的股票帕蘭提爾。它去年營收猛增 84.7%， 這麼大的體量還能跑出這種速度，在整個美股裡都算少見。但就是這樣一只明星成長股，過去1個多月卻遭遇了一波急跌，從最高207美元一路跌到107美元，現在股價停在129.30美元。這家公司做的是大數据分析和 AI 決策平台，美國政府国防部门是它的老客戶，這2年商業企業客戶也在快速拓展。我把它的技術面、估值、基本面和多空情景都仔細研究了一遍。先把結論放在前面，我給它的評級是增持分批布局，現價129.30美元這個位置已經從高點回撤了將近 38%， 超賣後的反彈也剛剛啟動，是可以開始關注的時機。至於分幾批買點選在哪兒，虧到什麼程度止損，後面一一講清楚。我們先來聊聊它所處的賽道。 AI 落地這2年，最缺的從來不是模型本身，而是能把數据轉化為決策的那層軟件。帕蘭提爾恰恰就站在這個關鍵位置。政府訂單是它的基本盤，商業客戶則是第2增長曲線，2條腿穩穩地向前跑。可就是這樣一家基本面扎實的公司，股價在1個月內跌了 15%。 也正因於這波回調，我梳理了4個關鍵數字，想說明為什麼現在這個位置值得關注。第一，看成長，營收同比增長 84.7%。 要知道很多公司体量做大後，增速就會掉到20-30個百分點，而它還能保持近 85% 的高增長，這種成長性在當下市場裡是實打實的稀缺。第二，看盈利，毛利率 84.1%， 淨利率 43.7%， 每賣出1塊錢的收入，就有4毛4能落進自己口袋。這可不是靠燒錢換增長的故事，而是真正做到了又快又賺錢。第三，看位置，股價距離52周高點已經跌了 37.6%， 最近剛從107美元的低點反彈起來。跌了這麼多，卻還帶着這麼硬的基本面，現在這個位置的賠率可比當初在200美元高位追高要舒服多了。第四，看催化，市場現在對它的糾結其實就是一個字，貴。但反過來看，只要下一份財報能守住當前的增速，那個貴就會繼續被市場容忍，估值溢價自然也能接着拿。先看價格表現，最新收盤價為129.30美元，當日上漲 2.84%， 呈現出一根放量上攻的陽線。再看区間位置，回顧過去52周，其最高曾觸及 207.52 美元，最低則探至 106.37 美元。當前 129.30 美元的價格，相較於最低點已反彈 21.6%， 但距離最高點仍有 37.6% 的差距，整體位置處於區間的偏下方。5月末曾有一波强劲反彈，6月1日一度衝高至 160.65 美元，多头动能曾未點燃，隨後進入高位回調階段，近1個月累計下跌 14.5%， 前期獲利盤得到消化。真正的快速下跌發生在6月下旬，6月25日下探至 107.27 美元， RSI 指標一度跌至27，进入深度超賣區域，這通常是恐慌線見底的信號。此後最近幾個交易日連續收出陽線，成功收復布林中軌， MACD 指標動能也開始顯現回暖跡象。接下來我們聊聊這只股票最核心也最具爭議的點，估值。先給結論，它確實不便宜，但貴的有底氣。滾動市盈率145倍，看得嚇人。不過對成長股來說，看當期 PE 意義不大，換成遠期市盈率是 61.7 倍，一下就合理多了。帕蘭提爾明年後年的每股盈利會從 1.48 美元漲到 2.09 美元，接近翻倍，分母在快速變大， PE 倍數自然會往下掉。再看市盈增長比， PEG 是 1.86， 雖然超過1，但對一家營收增速還能達到 85% 的公司來說，這個成長性是撐得住估值的。市銷率50角倍確實是頂級軟件公司才有的溢價，反過來說，這也是市場在為它的高確定性買單。分析師那邊27位給出的目標均價是 183.12 美元，較現價還有 42% 的上漲空間，樂觀的甚至看到255美元。当然，高估值的另一面就是敏感，哪一季增速要是掉了档，杀估值也会很快。6月那波調整已經演示過一次了。
所以估值這一關的核心不是貴不貴，而是增速能不能守住。我們先聊聊這家公司基本面的亮點，再談談需要關注的問題。首先，它的盈利能力非常亮眼，3個利潤率數據相當扎實，毛利率高達 84.1%， 營業利潤率 46.2%， 淨利率 43.7%。軟件行業的高附加值和盈利能力，在這3個數字中體現得淋漓盡致。再看淨資產收益率 ROE 達到了 32.6%， 這個水平相當高。不過高 ROE 背後的驅動因素更值得關注。通過杜邦分析拆解，這家公司賬上持有 80.3 億美元現金，而總負債僅 2.1 億美元，幾乎可以說是零槓桿運營。這意味着這 32.6% 的回報率完全是依靠其自身強大的盈利能力創造出來的，而非通過舉債槓桿撬動。這是最高質量的 ROE 表現之一，也是市场願意給予其高估值的重要底氣。不過它的波動係數 β 為 1.56， 意味着其股價比大盤更為活躍，漲起來可能更快，但跌起來也可能更狠。當然問題也不容忽視。其一，當前估值水平較高，這意味着市場對其容錯空間較小，一旦財報表現不及預期，股價就容易出現較大幅度的調整。其二，從訂單結構來看，政府和國防領域的佔比較高，這部分業務可能會受到預算週期和政治環境變化的影響，因此商業客戶的拓展和訂單放量節奏需要密切關注。其三，正如前面提到的高貝塔值，當大盤出現回調時，其股價的調整幅度往往也會更大。綜合來看，這家公司的基本面幾乎沒有明顯的硬傷，真正的核心變量在於其當前的估值水平。我結合公開信息梳理了3種市場情景。首先是多頭情景，概率 40%， 目標價區間180到255美元。出發邏輯為季度業績增速持續保持高位，商業客戶規模加速擴張， AI 相關訂單量穩步增長，帶動估值溢價進一步提升。其次是基礎情景，同樣 40% 概率，目標價區間130到165美元。對應狀態為業績增速溫和放緩，但仍維持較高盈利能力，估值在高位區間震盪，整體隨大盤同步波動。最後是空頭情景，概率 20%， 目標價區間95到115美元。觸發因素包括單季度財報增速出現明顯下滑，市場啟動高估值回調，疊加高貝塔屬性放大，大盤回調影響。同時政府訂單出現波動，經加權計算，當前 129.30 美元的價格恰好處於基礎情景的下沿位置。最後聊聊我的具體操作策略，短期目標155美元，中期參考分析師平均預期183美元，樂觀情況下有望衝擊210美元以上，止損設置在98美元下方，一旦跌破就說明超賣見底的邏輯不成立，該止損認錯，絕不猶豫。再看買入區間，我把它設定在105到129美元，計劃加權成本控制在116美元左右。這個區間的依據是108到112美元是前期低點，疊加布林線下軌，屬於強支撐區域。100到105美元則接近52周低點，只有極端恐慌情緒下才可能出現。建倉方式我拆成4批，現價126到129美元，先建2成倉試倉，畢竟超賣修復剛確認，先占個位置，若回踩115到118美元，加3成倉。這個價位性價比更高，跌到108到112美元的強支撐區就再加3成。這是重倉布局的核心區域，萬一砸到100到105美元的黃金坑，就把最後2成倉位打進去。如果已經持有，可以趁反彈到144美元附近的壓力位時減倉，把子彈留着回踩時再接。加倉的關鍵信號看財報，只要商業客戶增速不掉隊，就是向上加速的發令槍。如果你也在研究帕蘭提爾或 AI 軟件賽道，歡迎在評論區分享看法。覺得內容有用的話，點個讚並關注支持一下。咱們下期見。